在南部开车真的是真功夫。就有一个人就到高雄去坐了来那台计程车啊，然后就开开开黄灯，哎，计程车司机就开过，哎哎，我没有那么赶，没关系，慢慢来啦。对啊，哦，没关系，我哥也是这样开的、啊。然后就开开开，哦，红灯，他也是冲过，哎哎哎哎，安全为重要，不要这样，我真的没那么赶啊，这样没关系啊，我哥都这样开的，就开开开开，哎，到绿灯的时候他停下来，停下，哎，啊，绿灯你不过，哦，不行不行，我哥等一下会从这边开过。